分手后叫朋友出来喝酒。怎么了？啊，哎呦！你怎么哭了，朱庄？我难受，陪我喝酒。走吧。嗯，在这儿喝。那喝多冷啊！啊！哭主动，我喜欢你都不问为啥你就陪我喝吗？ 你想干什么？我不陪你。他说他不喜欢我，跟我分手了。你说我是不够漂亮，所以没有人喜欢我呀。后来我讲了很多很多，但是他什么也没说，只是默默陪着我。喝多了吧？没有，真的没有。那还能自己走吗？要不我背你？不用，我能自己走。 我知道，你帮我来吧，我来了。我分手了，刚分的。你喝一个，喝一个吧，来喝一个啊！行，没问题，我你喝了，这个，我提的喝了啊。哎，别瞎起哄，我俩啥事没有。别喝酒了，就一点点，求求你了，求你了。那没办法，那吃点东西再喝吧。你这么关心我呀？啊，有吗？ 你吃点东西吧。今天谢谢你。知道啊。你知道什么你就知道。我什么都知道啊。所以，难过吗？难过，我其实。难过的话，手机签。签什么呀？回家吧。